今天我们来了一台迈拉伦的720，我来做例行的小保养。我们一般的推荐的话都是半年或是5000公里保养一次。那因为这种超跑啊，行驶的里程上面可能没有这么高，所以通常都会是半年前到。那为什么要半年前换呢？因为机油接触空气它也会氧化变质，润滑的效能就会降低。那我们一般换油的话，垫片、电圈、欧力都会做更换。那这些耗材都是必要性，是只要有拆装的话，我们都会做更换。那这次呢，车主使用的是我们 Motorex 的机油。那 Motorex 这支机油我们在上一次影片有介绍到，那欢迎大家去看一下。您手上也有超跑啊，还没有找到适合的店家帮你做保养吗？超跑保养找车工，拜拜。